前后左右围住，不要让跑了任何一人。诺。尔等何人，竟敢擅闯宁海县署？放肆！此乃开府仪同三司右卫大将军检校司空、镇海镇东节度衙内兵马都指挥使、诸道兵马都元帅府长书记九郎君在此。尔等宁海上下官佐辽众，还不速速出营？下官宁海县城秦贺拜上大将军。下官未得州中牒文，不知大将军驾抵宁海，有失迎驾，还望大将军恕罪呀！大将军有谕，不知者不罪。秦县城免礼。谢大将军。还不速迎大将军入衙？请大将军。哪里来的大将军？太守。某只闻王都九郎君蒙大王教命，检校司空，提点指挥两军衙内兵马，却并未听得什么开府仪同三司、右卫大将军。阁下便是九郎君？你这话有意思，难不成你才是九郎君？纵使阁下真的是九郎君，没有大王的教命手札，便不得在此喧哗，搅扰县署，干涉地方政务。这等事体干犯国法。这些人异于行刺，还不与我拿下！不！高旭好歹也是功臣子弟，诸事尚且不明，此时为难他，没有意义。无妨。九郎既然拿了他，此事就万难善了。索性吓一吓他，说不定啊，还有收获。郎君，全在这儿了。你那边如何？找得到吗？张某、蝴蝶都做得很平，看来是下了一番功夫。那怎么办？天亮无事，便问醒日。秦贺，下官在。今年以来，县署所至行策何在？这是这2个月的吗？是。此案人犯现下何处？此人敢犯此人敢犯的是逆案，这目下人自假号监防在押。我今日来，正为此人。你是沈岩？你是九郎君吧？你见过我三哥？今日在此的
若是西安侯，当是台州人之福。旁人提起他，不是孙逆，便是孙树人，客气一点的直呼其名孙本。倒是你，还记得他昔日爵位？郎君如何称呼他？他是我三哥。如今还是？有些事万古不易。郎君能有此心，足称至诚君子。方才沈君说，若西安侯在此，当是台州人之福，此言何意？郎君今日为何而来？先征后粮，田土兼并。看来郎君知道的不少。既知道，有何打算？这宁海县的账册和户贴平准相宜，看不出毛病啊。郎君看得懂户贴和账册？我当然能看懂，我只是看不破。看破其实不难。郎君看不破，是平日不离实务之故。那还请沈君提点一二。想好了？摊上这桩千古第一麻烦事，我想的好想不好，又有什么区别？地方官吏这些鬼魅伎俩，其实并不难破，倒是破了之后，才是真正的为难之事。那又如何？事情再难，总要有人去担待吧。你现在已然是方外之人，我不担待，难道真的让九郎，一个年不及弱冠的宗子，去担待啊？我就知道，你虽不爱惹事，真要事上了身，却断不肯躲事。大王明教，捐免台州5县2年的粮赋，明面上谁也不敢违误剿命，提前收上来的秋赋，自然也不敢入到明账上。然则，官府征赋，总要有直契为凭。直契有啊，但不多，有个10-20张，要拿来做凭据，远远不够。总是要访遍民间，挨家挨户的去问去收。台州有5个县，得收到1000户以上，才好在朝堂上说话。眼下若是去民间收缴直契，怕是连1张都很难收来。郎君能收到10几张，已是不易。这是为何？直契自然是有的，没有盖了官府大印的直契为凭，谁还肯纳粮？只是眼下这直契早已不在纳粮的民户手里了。不在民户，被官府收缴了？强行征缴，立时会逼起民乱，他们可没那么蠢。郎君，可否查验过县属存证的代契？代契？民间代子虽多为两厢情愿，与官府无干。然则若涉及田契相押，那些放贷的大户总要到官府具结明契，以为凭证。去找那个姓秦的县长，让他去拿入夏3个月以来的代契来看。来，搞。
这里也没有以直系为押务的文字呀。这等落下实据的文字，自然不能用。他要认真的查起来，得多少颗脑袋落地？郎君且看仔细，这些代期中的请代人，多为世居宁海的民户和农人，关键在这放代人。镇东军台州营田使，他们带出去的是军屯的军粮。障眼法而已，军屯存粮事关国际，没人敢动。这营田司只是做保的充人，放贷的粮食根本就不过营田司的账，营田司的账面上也查不出来。外州的大户到各县去放袋子，民户会忧虑有谋取田土之虞，自然不肯轻信。可若从中出面具名的是营田司，那些本地的民户便放心多了。那个丢了性命的陈兴，便是营田司主簿。营田司也只是浮在表面的一层而已。便以我家为例，无心省事，纵是大族，毕竟根基不在宁海。连州跨郡的到本地来放袋子兼并田土，又如何能指使得了他杜浩出面？台州营田使杜浩，杜浩乃三朝元老胡令公的内弟。依崔博士白日所见，高旭是功臣子弟，沈从约是地方豪族，杜浩是胡令公内弟。宣贵、豪强、袁荣，这块石头扔下去，掀起的是滔天巨浪。州县官府下去催缴本该捐免的钱粮，秋粮未收，民户无粮可拿，营田司便出面放袋子。只要以田契和纳粮后官府签发的直契作为押物，便可从营田司带出粮食缴纳秋赋，本地的民户便可度过这最艰难的夏岁。其实营田司也只是个门面，作为押物的田契和直契，转手就到了真正放贷的勋贵豪门士族手里。至于官府收上来的秋赋，其实也并不入账，3成归州县各级官长虚吏分润，3成归营田司军屯粮库以计军功，剩下的4成则返还给那些豪门士族。如此一来，州县官吏得了实惠，营田司得了军功。至于国中的那些豪门士族，他们以6成的本钱赚取了翻倍的利钱，而那些请了袋子的，至少有1/3来年还不上利钱，要么借新账还旧账，要么便失去了作为押物的田土。可我吴越国怎么办？民户背了债子，甚或失去田土，那不就断了本该入库的税赋吗？郎君想明白了。那些直契到了放贷人手上，怕是拿不回来了吧？台州5个县，营田司，豪门士族，他们如同一张大网，这等掉脑袋的勾当，若是没有相互牵扯羁绊，这张网它织得起来吗？此事大抵如此。刘元琛，
末将在，大城那边不要留人了，剩下的300多人都调过来。诺。不能再等了，台州应天司设在海油镇，快马过去也要半个多时辰。你可是想定了？没有教命在手，我不能够干涉地方的政务。但是应天司不同啊，他是军务。认真的说起来，九郎和我是有便衣行事之权的。你们过去，谢学这边我来坐镇。九郎已经把握了线数，应天司那边我亲自跑一趟，不要再走揽事了，你就坐正线数。那个沈某深悉底细呀，一定要好好的把握在我们的手里。沈从约屡任州郡，是一个不好相与的人呐。要是没人震慑大局，说不定啊，会被他去了空子，翻过身来。临行时，我与真娘交代了，我若不回，便是七哥亲来，也不能把沈从约提走。尚书右仆射、镇东军节度副使、内外马步军都统军使、大元帅府判官水丘太尉在此，速速打开营门。末将镇东军台州营田使杜浩参见太尉。拿下！诺！太尉，太尉，这是。水丘太尉，末将何罪之有？都应田稍安勿躁，待我勘验完毕之后，自会还你一个清白。末将无罪，内衙胡令公是末将的姐夫。我知道，你是胡令公的内弟，此番前来也是奉了胡令公的军命。令公深知应天忠心，所以我来还你一个清白。封住应天司，书房牵押房，没有我的军令，一张纸都不能带出去。诺，随我来。太尉，太尉。杜浩在台州所为，胡令公不知情。我也是依常理裁断。这杜浩是要军功，胡令公3朝元老，宁为已及。军功啊，早就赚够了。即便是求田问赦，也当是在他老家湖州。台州的事，他管不及，也未见得愿意管。若真是如此，那事情倒是好办了。好办。胡令公3朝元老，位极人臣，在军中声望卓著，便是6哥身为大王，也不好苛待功臣啊。他若不涉及其中，事情不就更好办了吗？与郎君之见，案子揭开了，这件事就完了。若是西安侯水丘公在此，必不会出此言。一共有多少？一时还来不及记着。临海、黄岩、台兴、永安、宁海，5县印钱都有，总数怕是有7、8千户。7、8千户，7、8千户，那便是10几万人，上千顷良田啊！台州5县，共计户口17867户，登册的田土43216顷，又32亩3分。若是4成的人借了袋子，便是6000户，那可是7、8万人的生计性命。我家六叔高明甫、杜浩等人犯下的死罪，竟东海之水难以尽其恶。
可高家、杜家无心审事，数百年的望族，即便是全都砍了，也不过1000多颗脑袋。砍完了呢？这事儿就完了吗？已经请了带子的，他们的约契作不作数？若是不作数，这个窟窿谁来补上？阴天司经手的带子可以一笔抹去，可5个县的秋粮已经收上来了。民户向本地富户请的带子作不作数？约契上许下的利钱作不作数？若是也不作数，那本地富户的亏空谁来补？既然是官府做下的孽，自然应由官府来补。郎君，你可知这是多大的一笔亏空？本岁秋赋，以每亩田除息300斤稻米为计，1亩田就是30斤稻米的赋税。台州5县合计54万又200斛的稻米，郎君，那可是一座米山呐！这些稻米，在汴梁购买一个中原天子来做了。欲渡黄河冰塞川，将登太行雪满山。不管你们去买、去盗、去抢，月底之前我要看到50万斛稻米。诺，义父，义父不懂规矩呀！啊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？义父这……哎呀，相府那边今日是养大餐当值。回义父的话，这不是相府的书文，是台州的急报。州县文书就该先拜相府，你也是当了老来差的人。这是九郎君与水丘太尉自台州发来的联名急报。大王，告诉杨氏，不必再催人来问了，顾金銮都过去了。诺，老奴借就吩咐出家起火。罢了，大半夜的，弄得都不得安生。做不过1碗老米粥，些许半食，哪里会累着他们呀？有事。这是九郎君与水丘太尉自台州发来的连衔表彰。连衔？是啊。传齐郎君入宫，还有2位相公。怎么这个时候来传？是宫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据说是水丘太尉与九郎君自台州发来了急报。此时3刻了，宫门下月，外臣不宜入宫的。大参乃是当朝国丈，王室妻礼，算不得外臣。
西府公卿，大王还召了谁？回禀大参，大王还召见了养大参与七郎君。宫内有人造反？回禀大参，并不曾。南唐兵马打到钱塘了？回大参，亦不曾。大王圣功不遇？回大参，不曾。既如此，贵使回去吧。请代某奏告大王，待得天明，臣自当循例入宫，问安当之。禀告大王，袁大参回禀，天明将循例入宫问安当值。حبك تشا。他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大王，怪臣思虑不周。不干岳丈的事，错在孤。你们一向一餐，阴夜入宫，明日博弈屋那边的米价，怕是又要涨了。左右都来了，都看看吧。陈兴家里还有些什么人？有老母在堂，还有个幼弟。是不是跟金锭子过去？诺。不要做公账，从内账里支。诺。替我跟吴兴沈家写封信，就说沈家欠咱们一条人命。这笔钱应该由他们出。诺。沈家大胆！不止一个沈家呀。臣有罪。不干岳丈的事，谁家没几个不孝子弟啊？名门大族，10几个房头，枝蔓牵扰，岳丈又不是族长，一个人，哪里看顾得过来呀？臣治家不严，纵容子弟劫夺民田，无言在立于朝堂之上。请辞同参大政，以全大王圣德。孤是深知岳丈的，请辞的话，再不必说。族中既有人涉案，循例当回避嫌疑，上一封告病的书文，回去将养些时日，你就会相府当差。臣叩谢大王恩泽，臣告退。想明白了？这是冲着朝局来的。全都卷进来。什么意思？神、水、游民、瑶师，吴兴6姓，唯恐谢相，会稽4姓，还有临海区市、余杭韦氏，家家有份。还有湖州杨家也插了一手。杨家？杨家3房嫡女是6个正妃。这2年，3位相公相继故去，朝堂为之一空。去年9月，七郎拜相，占了一个位置。
元阳2位大参，眼见着金穗也要宣麻。现如今掀出这么大一个案子，袁大人倒是无碍，可是杨大人就为难喽。这是有人觊觎相位了。你猜是谁？还用猜吗？都令公已经85岁了，相公也做过了，这些年又废了位孙辈，哪还有这样的心思啊？85岁算什么？那一位已经奔90了。你们退下。父亲，杜浩出事了。水丘招劝的奏书递进宫里了。一把年纪的人还那么毛毛躁躁的，何时能稳重点儿？这不成了笑话了吗？3代一将，何曾有过90岁的宰相？再细想想，自祖父至相府以来，历6任丞相，眼看着自己的后辈一个个宣麻拜相，自己虽然是原从老臣开国勋贵，却只得挂得个君之荣显悠游临下。换作是你，你能甘心吗？若真是他，杜浩的事情，却又怎么说？依着水丘书文中所言，杜浩此番干犯的是死罪，万无宽恕之理。养公族人犯法，当必为戴罪。他这边内地作罪当死，难道不一样要上表谢罪？还如何做的宰相？他又不是神仙，如何能算得出水丘与九郎会因海风转播台州？这个杜浩手里捏着这许多直器，与他自家有什么好处？他这是要待时而动。岳丈的拜相教文一旦颁下，循例当3辞3让。若是这时杜浩出手，将这些物证翻讲出来，岳丈此生还有脸入相府吗？九郎倒是立了一大功。这臭小子，初生牛犊不怕虎啊！钱伯留这些子孙，别说齐方最不爽利，多少有点娘气儿。倒是这个小九郎，竟然是个有种的，半点不像他那个爹呀。颇有些乃祖之风。父亲，九郎军那副使，就是名义上摆设，真正在后面拿主意的，恐怕还是那个水丘吧？你懂个屁！那父亲，用不用咱现在上个谢罪的表彰？急什么？您这烤的半生不熟的，我上岁数了，刻画不了。有些娘气儿。你也是九郎，人家也是九郎，你比人家还多吃了几十年闲盐。学学人家娃娃，通透爽利，该出手的时候干净利索不犹豫，不该出手的时候稳得住心，定得住神。前面有一大摊子麻烦挡着呢，你着个什么急？看着便是。儿子愚钝，
不知看些什么。看看咱们那位大王如何处置这些个麻烦。那现下该如何处置这些人？处置什么？如此大案，牵扯世家大族不下10数，从梁府到下面的州、县，卷进去的各级官员胥吏更是不知凡几，更不要说干连着朝中的公卿、执政。此刻是理会这些的时候吗？是弟弟糊涂了。相府那边怎么办？水丘与九郎何日到杭州？初8日，路上还要再走4天。命同如约，你一道教命。命吏部尚书、潘西府院士吴成代孤行交营之礼。今年正月，你在北边出了事，消息传到杭州，大王打碎了琉璃盏，你姑姑整夜哭泣，10几日里舟返南京。七郎君当殿请命，要率匡武都北上接你南归。老夫奉王教巡阅湖州、睦州、衢州和安国一禁军14件驻军，半个月行程1300里。总是洪处行事孟郎，举止不端，让2位王兄和姑父姑姑忧心了。九郎如今已是国家大臣，为人行事当有大臣体，再不可似当年那般任性妄为。是，洪处受教了。这一遭也实属不容易，总算没夺了吴越与大王威仪，也算有功。大王还在等候，走吧。还笑。一会儿说话小心一点。啊，哎，听我的吧。七哥，大王有教，洪处贵听。臣恭领大王教命。姑，此刻要忙正事，无心育儿之妻。奉仙堂洒扫干净，儿子去跪便是。也让列祖列宗和2代先王见识一番咱们吴越前世这一代的英雄好汉。臣谨遵王教。年初，北面传来消息，故险些便要提兵北上。无论如何也要将卿等与九郎迎接回来，使卿等身陷险局，固执过也。大王言重了。台州的事，故意禁止了。大王，是臣的孟浪误打误撞揭破此事，怕是坏了大王的大局，实在有罪。唉，一群城狐社鼠、虐民之贼，故又有何可姑息的？只是此时实在不是时候。是精灵出兵了。水丘公，据金陵信报，
7日之前，堂主明发王崇文为东南面行营都招讨。不是苏州，是福州。南唐李璟即位后，自视为大唐皇室子孙，慨然有定鼎中原、恢复旧都之意。福州成为南唐向东南扩张的关键目标。原闽国将领李仁达占据福州，假意归顺南唐。公元947年，南唐再次派兵攻打福州，李仁达立刻向吴越求援。那李家父子的胆略，便也是那么回事，故意在北面备下了8阵席面，可这客人却只肯到南面吃我博弈屋馆子里的愉快，图小利而置3军于险地，亏他们还有脸自居金陵，以孙仲谋刘季奴自诩。大王，发大兵绕袭福州，于南唐国力固然勉强，于我吴越而言，也并不轻松。眼下可调之兵，那只有楚州、温州、诸郡诸都最为便利了。但是作为中军能战之士，至少不能少于8000，缺额4000呐。姑给你补上这4000。大王已决议，调上直、中直、右直6都兵马南下，组建南面行营。内直6都，拱卫王城，一旦南下，西府之内若有昼夜之患，恐怕不能应付。姑还有亲卫都和亲从都，但姑已决议，请姑父入相府拜丞相，总领国中军务。臣请大王示下，南面行营何人为帅？故意以内衙上统军使参丞相府事养人权为南面行营都招讨，以水丘公为行营兵马都监，征发衢州、楚州、温州镇兵3万，并发内直、新城5万诸都兵马为行营中军，南下救援福州。臣水丘招劝，谨奉王教。腿麻了吧？没有啊。起来吧。啊，这麻了。还好啊。没事。你这一遭啊，着实吃了不少的苦头。六哥不恼我了？都是同胞兄弟，有什么恼不恼的？更何况你这一遭又不是在胡闹，总归是让兄长们担心了呀。我家九郎啊，也学会做正事儿了。哎，六哥正事议完了，那就劳烦七哥陪我一同向六哥去赴庙。哎，也不急这一刻，你先去府里休息，明日是望日，功臣殿内当朝复命即可。公事未必不能归私底，规矩便是规矩，理不可废。王兄不在宫里啊？三哥，六郎，是姑错了。承你叫我一声三哥，我也把话与你说明白了。功臣堂上那个位置，我想都没想过。
如今信了。三哥会回杭州吗？六郎错得，5月前往，可错不得。成绩大位之后，调阅了两军的密档，这才知30年前是父王负了于大娘子。阿娘早就不在意了。过去的事情，如过眼云烟。活着的人要往前看。三哥，父王当年真是寄厚望于三哥的，可我不想。三哥留在博弈坞，就是为了等我前来，将这些话说清楚的。都是些陈年旧事，有什么可说的？本来使团归还吴越，在台州上了岸，我便该回去了。跟着来杭州，是为了带阿娘传一句话。于大娘子有何赐教？阿娘说，是父王负了她，看在旧日恩情上，她便饶了父王。可是2代人不能负了2代人。如今真娘也已经来杭州4年多了，若是让她没来安置，别说阿娘，就是我，也不会饶了你于九郎。三哥，有何章程，不妨说来听听。我如今姓孙，不姓钱。钱家的事情我管不了，只是婚姻嫁娶，终究要讲个门当户对。汴梁的新朝天子，不是封了九郎右卫大将军、开府仪同3司了吗？六郎认吗？三哥知道，咱们吴越一向是攻势中原大国。如今7郎已经进了相府，8郎也遥领了睦州。作为同宗兄弟，6郎不好厚此薄彼啊。国家公器，也不好任人唯亲。台州的事情，6郎想如何处置？台州的事，六哥打算如何处置啊？今日还未议及此事。事关台州5县10几万人的田土生计，若处置不当，到了秋后要出大乱子。我家九郎出长城啊！不只是台州5个县，先征后粮，兼并田土，涉及明、台、温、睦、兀、渚6州的21个县，就连东府其中的3个县也涉事其中。不出事则已，出事便是大事。牵连如此广泛，稍有不慎，吴越根本动摇，塌天大祸，立地小强。只是，这还不是急务。那什么才是急务啊？要兴大兵了。建筑数年之前便归了南唐，若是福州，在俯首于金陵，国家便是4面皆敌。我说南北不能相顾，便是水路，怕也是不得安生。直说吧，你究竟想要什么？大军南下，温州、梧州、楚州与闽地毗邻，却是山峦叠嶂，行军尚且不易，粮秣运转更是艰难。三哥是带老了兵的，
当知此战凶险之处。父王还在时，曾与我议过，要对福建用兵，梁末转运，当以海运为主。此次用兵，九郎会随军。然后呢？大军班师之时，九郎出知大军。出知大军，不是遥领。不遥领。九郎与八郎不同，是个胸中有主意的，只是少了些力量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海风之际还有些时日。等到那时，海上之事，有我与阿娘。洪佐，待5月遣使12州军民，谢过于大娘子，谢过三哥。随军出征，已经定了。这一遭回来，怕是没有之前那般清闲的日子可以过了。你心里要有个数。我又不通兵事，入得行营，我能做什么呀？做什么都行。你是宗室，水丘宫也好，养人泉也罢，自然会敬你3分。哎呀，军中将变也不会有人来为难你。但是有一桩事情我要提醒你，千万不要干预军中内务。这一点，七哥大可不必担心。自家人知自家事，弟弟这等斤两，哪敢妄言兵机啊？七哥，我能不去吗？你在京师不是颇有本事吗？一阵节帅太尉，当殿说赐便赐了。那如何能一样啊？那个时候我豁出去的无非是自家的性命，出兵放马的多少人的身家性命所系啊！弟弟如何敢托大？兵事筹划、军机调度，自然有2位帅臣和诸将担待，也没指望着你上阵厮杀、临阵退敌。你别忘了，你可是中原天子御口亲封的16位环卫官。你要是连军营都未曾进过，还当什么右卫大将军啊？内衙上统军使同参相府事养人权，可江东南面行营都招讨。尚书左仆射兼领内都监使水丘招劝，可江东南面行营兵马都监。内衙副统军使张宇、赵成泰，可江东南面行营副都招讨。与如故。臣等奉教。检校司空马步军内衙都指挥使钱弘处，志性英敏，气度宏深，怀匡时之宏略，报济世之伟才，可特授江东南面行营官军容使，权、穆、务、台、衢、楚、温6州水陆都转运使，提举江东南面行营诸军粮秣、甲仗，辎重公事。臣弟弘处，谨奉王教。官军容使。是。官军容使，不伦不类。他是皇帝，是宗室，莫说一个官军容使，就是做主帅，那便也是做得。让九郎军做主帅，那真是天大的笑话。不要说是养人泉跟水丘，就是张云跟赵成泰，他们那些个军中的将佐都不可能会听他的。莫巧廉颇老，莫欺少年穷。汴梁巡使，算不得什么藩难差遣，
然则刘知远纵横沙场数十年，虎踞太原，一观天下，尤其是肯轻易许人的，你们道他是笑话。中原天子亲封的开府仪同三司，右卫大将军，却未必是个笑话。父亲的意思是，大王想日后让九郎君以宗室的身份独揽兵权。60多岁的人了，我看你似是个笑话。斩头立血的买卖，却弄个娃娃守着粮道，这战如何打得完？这九郎君有个混名叫于帐子，听说也会用刀，调理的一手好愉快。若是去山岳楼做个厨工，定是不错的。3、4万大头兵，靠着他一个人捕鱼切块，却如何喂得饱啊？赵八郎，管住那张荤素不忌的破嘴。九郎君是宗室，是当今大王的同胞兄弟。经之于业，也是你能非议的。太尉，莫怪兄弟们嘴臭，这大军在外征战，若是断了粮草，这可是要命的局面。你都能想明白的事，大王能想不明白？凡事莫要自作聪明，虽说是在军中，但也不可乱了尊卑上下。若是教某知道，你们这帮阿杂丘巴，有谁对九郎君有不敬，乱了礼法，军律森严，却是莫怪本帅坏了兄弟情分。印信。符节。取得军中，诸事仔细，多听少说，谨言慎行，仔细不要闹了笑话。哎呀，弟弟晓得，王教上说的明白，权穆务台、瞿楚温6州水陆都转运使，提举将东南面行营，诸军粮秣甲仗辎重公事。这意思是要在行营下面设置转运使司和提举公事司啊。大军南下，粮秣转运、甲仗辎重是1等1的要务，期间尸体繁聚，细事颇多。王兄知道你自有喜好数算，于此倒颇有心得。只是，毕竟干系着数万大军的衣食住行，万不可慢待轻忽。哦，是啊，这4、5万大军的粮秣辎重，全靠弟弟一个人扒拉筹算，万难周全。那既是要设置转运使司和提举公事司，那其间总得有辽佐吧？齐哥管着吏部和泽能院，那这2个司的辽佐任用是怎么个章程？英雄战危，军中的差遣不可玩笑。若是所用非人，你自家闹了笑话倒还是小事；若是干连旁人，干犯军法，掉了脑袋，那可不是跪几个时辰奉先堂便能无事的。哎呀，弟弟晓得轻重，只是大王和齐哥将如此重任托付于我，那弟弟自然得有推荐辽佐之权吧？你想举荐谁？2个人，其中1个人呢，勉强可用；另外1个弟弟此刻还不能托底，总得当面问过，才能决断。6州都转运司急于文字，是个临时差遣。我虽为王子，在军中却全无资望，勉强做个都转运使，品级不会太高，估摸着也就4、5品吧。手下的辽佐，至多也就是8、9品的样子。承蒙司空器重，人迹何敢设高怨低？品级且不必论，只怕财帛实显，
误了军国大事，到头来反倒要拖累司空。你有这份心，我便没什么不放心的。所谓机宜文字，顾名思义，机宜的不过是文字而已。你能长一线学功，学问想必是不错的。日常文书拟就，这个我不担心。但凡涉及数目算筹的，务必要仔细。看不明白、算不清楚的，一定要核准问时。既如此，人既谢过司空赏罚。走，用过晚饭，随我去见个人。太尉，请。大王要抬举弟弟，封个官军荣使也还罢了。大军的粮秣给养，是何等大事！九郎是在宫中教养惯了的，又未经过营武战阵，如何应付得过来呀？太尉可还记得裴松之著《三国志》中吴书《周瑜传》那一篇呢？周鲁吕。裴松之引江表传，卢子敬带庄公瑾督南郡郡事，路过卢口大营，与吕子明夜谈，曾有一语。时别3日，当刮目相看。汴梁之行之后，九郎已非昔日无下阿蒙了。穆侯而冠，自家知自家事。你的这4字，用在我这个余丈子身上，倒也不能说是错了。这不是你的错，是大王之错。沈兄慎言，兵凶战危，军国大事岂得儿戏？沈兄，军国大事，的确不得儿戏。沈君，可有以教我？如何教你？你可知，在这营伍之中，一员镇兵一餐所费粮米几何？兵部册子我看了，一员正兵一餐，按规制需精米5葛。那只是文书上的数字。真到了军中，一员镇兵一餐能有2葛精米，已是奢侈。这是为何？在营为军，若是不懂得孝敬上官，便随便找个由头，一顿军棍便打杀了。换作是你，是填饱肚子重要，还是自家的性命重要？匪夷所思，军中有军律，有督监，怎能任如此乱规肆意横行？你以为军中的将帅上官不懂得这些？还是郎君觉得我吴越国这3代的大王全都被下面蒙蔽，对军中的情弊全然不知？军中的将变官佐，冒着风霜雪雨在阵前搏杀，他们图的是什么？图的就是富贵。平日里虚报名册、贪慕点兵饷，那都是寻常之事。可若真到了阵前再耍这些花样，将帅上官自然是不许的。没了平日里那些空头可吃，再不让他们乐肯些孝敬，难道等到战鼓响起，眼见着他们阵前倒戈吗？你以为这军中都是些什么人呢？天下都乱了近100年了，又有哪一年不打仗？能在这军中久经沙场活到现在的，又能是什么良善之辈呀？大王教命，着鸿处提举江东南面行营诸军粮秣甲仗辎重公事。我知道自己年方弱冠，财力不堪大事，故特命书简，行文则能院，提举公事司勾管行营诸军粮秣甲仗辎重公事一职，还请先生屈就。
我为何要去救？若得先生抚育，弘处愿专任先生。怎么了？我只是觉得营屋里边那么苦，我又不能陪在你身边，那万一……陪！我只是个都转运使，又不会上阵杀敌。再说了，去随便梁志行不都过来了吗？那营伍之苦又算得了什么呀？你不许愁眉苦脸了啊！不许哭，哭了就不好看了。报，官军轮使到。江东南面行营官军容使，全穆务台瞿楚温6州水陆都转运使，提举江东南面行营诸军粮秣甲仗辎重公事，末将钱弘处参见大帅，诸位太尉、将军。给官军容使看座。谢大帅。末将，他真这么说的？确实是这么说的。九郎是长进了。这一遭变梁之行，着实吃了不少苦头，做人做事儿颇有些敬业，越发的有板有眼了。他也该有些长进了，否则这一州无限10几万的居民，我如何放心交到他的手上？王兄，台州这事儿也应该有个结果了吧？这里里外外上上下下，多少眼睛盯着呢？沈从约、高旭下刑部狱论缴。沈从约倒还罢了，高旭却是功臣子弟。顾家、马家、高家、杜家，开国10几家的功臣，族中子弟难免有个良莠不齐的，飞鹰走马者有之，吃喝嫖赌的也是司空见惯。更有甚者，杜兆达那种蠢货，到最终不过是丢了自家的性命。那你何曾见过像高旭这般丧心病狂的？以亲、以贵、以公，古已有之。可这当国者，一碗水是要端平的。杜兆达诛了，高旭如此大罪，若是纵了，你我兄弟何以对杜陵公？是弟弟想的差了。杜浩呢？
发回府去，让胡辽灵公自家处置。九郎，阿舅只求再见老令公一面。父亲不会见你，有什么话便说，我代你转达。台州的事儿，我是兄叔回禀过令公的，绝非我自作主张啊。父亲有言，你手中若有他老人家的回书，也或有其他的证物，自可直去刑部出手举发。若还念及胡杜两家的亲族恩义，便不要再为难父亲了。九郎，我想再见姐姐一面。九郎，九郎，杜氏一族只你一人获罪，并无干连他人，你便自可放心的去，无需担心后事。父亲，办妥了，办妥了。夫人那边，不必管他。夫人最为娇气，近之则训，远则怨。你此刻若是紧着关照他，他便会觉得你自觉欠他的，啊？哭天抹地，唯宠是教，久之便会生出是非来。现在不去理他，让他自家去哭去闹，冷上他几天，他便会忧心自己受了亲族的牵累，失去了宠爱，反倒便会思忖自省，心思便会转到顾宠上来了。内衙将人送来，大王连一句教命的话未曾有。这是大王在等父亲自家上请罪的书文呐。请什么罪？你阿爹有何罪？父亲就是不为自家打算，总要顾及胡氏一族上上下下几百口人的性命啊！当今大王嗣统已有5年，在吴越国根基已固，若一味傲岸自矜，扫了大王的体面。父亲今年已经89岁了，大王或可不为已甚，只是胡家100年之后，恐有不忍言之事啊。老大王是哪一年生人？先武肃王啊，当是大中6年，长您6岁。哪一年薨的？保正7年，就是朝廷长兴3年。没了15年了，活了81岁，也算是寿高。先王是哪一年生人？光启3年。哪一年没的？天福6年，享寿54岁。比你还小4岁。是。
想的太多，时少时烦，便是手段呐。与王家比起来，咱们父子已是赚了。儿孙辈的事情，别让儿孙辈们自家去操心吧。